暑假孩子想吃肉，当妈的就不要出去买了。你就像我这样做一道香煎猪排，不用油炸，不用烤，吃起来焦香酥脆，而且自己做的真材实料，保证你们看一眼就能学会。要想猪排做的好吃我们要选这种肥瘦相间的梅花肉，这个部位肉质鲜嫩，吃着还不油腻。先把梅花肉切成1.5厘米左右的厚片，切好的肉呢，加1勺盐，1勺白醋，再倒点清水，给它泡15分钟。淡盐水不仅能够软化肉质，还能把里面的血水给泡出来。泡好后，用清水洗干净，放在案板上，用刀背轻轻敲打几下。这不是为了把肉纤维敲散，吃起来不塞牙，后面腌制的时候呢，也更容易入味。处理好之后，放姜片、1把葱丝、2勺生抽、1勺蚝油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这个椒盐粉。最后倒1勺高度白酒，用手搅拌均匀，腌30分钟以上。腌制的时间尽量别太短，不然肉没有味道。家人们，雪梨每天都在分享做菜的小技巧，能不能点个赞支持鼓励一下呢？非常感谢大家了。锅里倒油，烧到6成热，再把腌好的猪排一块块放进去，全程用小火慢煎。这一步不能急，煎到一面出现脆皮的时候再翻面。等2面都煎得金黄酥脆了，就夹出锅切小块。你们看，这样做的香煎猪排，外皮焦香酥脆，里面鲜嫩多汁，把猪排的营养和味道都保留得很好，比外面那些用油炸的健康多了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收藏起来试一试，别忘了给雪梨点个赞，加关注哦。